呀，怎么这么……啊，我都不知道怎么好了，不能哭，不能哭，让我给你擦一下。我有点害怕。小黑跟我说他嗓子有点干疼，给他买了葱、姜、黑糖，然后一会儿给他熬一下，熬个汤，然后喝一下治感冒的。加入姜片儿、葱。今天晚上必须把小黑的这个干咳给治疗。再加入82年的红糖，刚买的红糖片儿。好，熬它半个小时。快，小黑，起来喝点我给你熬的这个秘制汤。你离我远点吧。没事，我免疫力强。哎呀，这不是最近生病了吗？离我远点。这碗汤喝了之后，我保证你明天喉咙就好了。你这放的啥呀，丽丽？这个是奶奶那一辈，传授下来的，秘制治感冒的。那我尝一下。里面有好多东西呢。离我远点。没事，你赶紧尝一下。但是可能你喝的时候有点辣，但是不苦。今天委屈你了，让你受这么大的症，嗓子疼。好委屈呀，感觉。哎呀，不要委屈，没事，有我在呢，别怕。我嗓子难受。没事没事没事，来抱，别哭别哭，哭啥呢？赶紧喝了就好了啊！明天我再给你熬一熬，喝2到3天就好了，绝对好，你信不信？他们说还发烧呢。哦，怎么哭了呀？不能哭不能哭不能哭！啊，你这哭的我都不知道咋弄了，我还没见过女孩子哭呢。呀，怎么这么……啊，我都不知道怎么好了，不能哭不能哭，让我给你擦一下。我有点害怕。有啥害怕的呀？你习惯就好了，心态一定要好。没事，咱这不正常嘛啊！很多人现在都是这样，知道不？有我在你就别怕，好不？你需要什么给我说，然后药的话我都有备的。我今天吃药了。吃药了啊？然后我明天再买一点那种什么胶囊啊什么的。别哭别哭，咱再抱抱。哦，不哭，委屈你了。谢谢你。不用客气，咱俩还客气啥？你把这个喝完一会儿，弟弟再炒面一会儿，然后再吃点面。明天，我请假，然后我照顾你。明天我就不去公司了，最近也没啥事儿，然后我就在家照顾你。一会儿吃完你就早点睡，好不？有我在，不要怕，好吗？来，碰一下，加油。这面我做好了，这比较少点，你给嫂子，她吃的多。他吃得少，他跟我说他吃一点点。哎呀，你炒的这个面1人1份是吧？1人1份。那我赶紧给他端过去一吃。小黑，面到了，弟弟给你做的。哎呀，太幸福了。你看这个胡萝卜，火腿都有，青菜。赶紧口罩摘了吧，没事。我怕传染给你们。没事。你说要是以后没有你，我怎么办呀？不会的，以后我都在你跟前。你太幸福了。只要你愿意。刚才我感觉，就我跟你说话的时候，就是眼泪咕噜咕噜自己往下掉，你知道吗？我又控制不住。怎么样？味道可以吧？那你把这些吃完，然后吃完我再给你倒杯水，然后你就早点休息啊，多休息，好吗？真好。没事，我以后会常在。有人说患难见真情，想驾驭你这一刻。真好。真的假的？真的，发自内心的。一言为定。真的哦，定了哦。此视频为证。